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机长说什么，我是 Ryan。今天呢，我们继续来做关于飞机导航方面的话题。我们之前的2期节目呢，介绍了飞机的目视导航和无线电导航这2种导航方式。如果你还没有看过这2期节目呢，可以点击我上面的卡片去回顾一下这2期节目的内容。那么无线电飞行导航呢，它弥补了很多目视飞行导航的缺点，但是依然呢还有很多问题需要去解决。比如说这个在大洋啊、沙漠，或者说是一些不太方便架设地面导航基站的地方，它就不能够实现这个无线电导航，也不能够建立相关的航路。还有说呢，比如说在这个跨越太平洋这种超远程的无线电导航上，也是有一些精度上呢，还有一些导航的距离方面的一些问题。那么所有的这些问题啊，在上个世纪的80年代末和90年代初，随着全球定位系统的出现，就全部都解决了。上一期节目我们介绍了几个名字啊，比如说这个 Omega、Decca， 它们当时被发明出来是为了实现超远距离的无线电导航。它们的原理是什么呢？首先啊，你需要有一个主基站，叫做 Master Radio。这个 Master Radio 会不停地向周围的空间去发送一连串的这个无线电信号。然后呢，在整个这个导航系统覆盖范围内会建很多附属基站，叫 Slave Radio。那么这些 Slave Radio 呢，它会收到这个 Master Radio 的无线电信号之后，立刻向周围发射他们自己的这个无线电信号。每一个无线电信号的频率呢都是不一样的。当你使用一个这个 Omega 或者 Decca 的接收机接收到整个周围空间发来这些信号的时候呢，你会探测到你距离每一个基站的位置、方向、距离，然后你可以通过一些计算啊、作图就可以知道自己的位置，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啊，是一个非常天才的想法。那么后来的这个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啊，就是受到了这一套系统的启发，但是呢，它实现了一个全新的、更高的高度。那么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它的基本原理呢，大概是这样的：每一个用来导航的卫星上都会携带一个原子钟。原子钟呢，你可以想象成是一个走时非常准确、永远都不会有误差的这样的一个时钟。这个原子钟装在每一个用来导航的卫星里边，就能保证每一个卫星的时间都是完全同步，而且是一样的。当这个某一个卫星啊，它运转在自己的地球轨道上的时候，它会向它自己在地球上覆盖的那个区域里边去广播一段不停的去广播一段一段的这个无线电信号。那么它每一个无线电信号里面都会携带它自己卫星的编号，还有它自己的一些信息，它的轨道位置，然后呢，还有它那一次广播的时候是具体在哪一个时刻广播出来的，它会携带一段时间信号。所以说呢，当地面的接收机啊，比如说我们飞机上的这个全球定位系统的接收机，接收到了来自空间当中不同的几颗卫星的这些无线电信号的时候，它呢就会发现接收的每一个信号来的这个携带的时间信息呢，有可能是不一样的。那么它就可以通过比对这些时间信息的区别，然后呢，再通过比对这些卫星的轨道的信息，来确定自己在整个的这个地球空间坐标系里边，自己到底是在什么样的一个位置。这个是通过一些数学的计算和几何的这个计算来做出来的。那么根据这个时间的差别，就可以判断我自己的位置。当然，如果我锁定了足够多的卫星呢，我甚至还可以知道我自己的高度的信息。基本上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进行定位的。也就是说，只要有这个卫星覆盖的区域可以接收到足够多卫星的信号，我就可以确定我自己到底在什么位置。这个呢，就是全球定位系统它的一个基本原理。那么现在目前我们在飞机上广泛应用的这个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基本上就是美国的 GPS 系统和俄罗斯的 GLONASS 这2个系统。那么当然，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的国家也在不停的开发和发展各自的这个卫星导航定位系统，但是目前广泛应用于航空业的呢，就还只是有这2个系统而已。那么这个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它有很多无可比拟的优势啊，其中最主要的一个就是它的导航精度非常非常的高。比如说像我们平时使用的 GPS 导航系统，它在这个民用领域就可以达到5米的导航精度，而且这是一个最低标准。在有一些机场啊，安装了这个地面的导航精度扩增系统的这种环境下呢，它的导航精度可以达到至少1米。我们平时飞机着陆的一些大型机场，它的跑道的宽度是60米。那么你可以想象，如果这个飞机可以保持在一个左右1米的这样的一个导航精度下呢，这个导航的能力是可以引导这架飞机几乎是准确的飞到这个跑道的中心线上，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
那么这种超高的导航精度，它带来的一个好处就是可以高效的利用一个狭窄的空域。比如说我之前的某一个空域里边啊，因为这个飞机导航的精度不够，那么我可能只能画设2条航路，那这2条航路之间呢，保持一个足够宽的距离啊，让我的飞机即使在导航有误差的情况下呢，也不会2个飞机在一条平行的航路上碰到彼此。但是假如说我现在导航精度非常高，我可以让这个飞机啊，在绝大多数的时间都可以维持在一个正负只有5米宽的这样的一个小小的航路上飞行的话，那么我在同样的一个宽度的一个区域里边，我就可以画设出来很多条航路，让它们都平行的一起去飞行。即使是这样的一个状况，我也不用担心这些飞机在飞行的时候呢，会出现很大的偏离，然后去撞到彼此，出现在空中的一些事故。那么这样的方式呢，就极大程度的利用了现在已经有的这些空域的资源。那么还有一个好处呢，就是当这个机师进行跨越大洋飞行的时候，其实整个的这个飞行控制过程和平时在陆地上飞行呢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因为这个非常高的导航精度让这个机师可以沿着一个非常精确的预先设计好的这个航路在大洋上空飞行。那么进行飞行管制的管制员呢，也可以很精确的知道这个飞机呢目前大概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所以说这种方式呢，也使这个跨越大洋飞行啊变得更高效、更轻松，然后也更安全。另外一个好处啊，就是这种导航方式呢，它不需要设立任何一个地面的导航基站。我们在上一期无线电导航的这个节目里面说过啊，如果你想要开设一个航路，你需要在这个航路的2端是在地面的位置设立2个无线电导航台，比如说 VOR 或者 NDB， 然后通过这个导航台呢来确定飞机的位置，你才能在中间画设一条航路。这个局限性非常大，但是如果你采用了这个 GPS 或者说是全球卫星定位导航系统进行导航的时候，就没有这样的限制了。那么任何一个国家或者一个空域的这个主管部门啊，他想要开设一个新的航路的时候，他不需要去安排什么工程人员到这个地方去建设2个导航台、3个导航台，那么他只需要在他的这个空域范围之内呢，确定2个他想要开设航路的2端的端点，然后把它们的位置坐标标定好，然后在这2端之间做一条线的，这就是一条新的航路。他把所有的这些航路信息提交给飞机的飞机导航数据库，那么飞机上呢就拥有了这条航路的所有信息。也就是说，你不需要在地面做任何的建设，这个航路呢就是随时随地都可以被这个航空的空域的管理部门啊去创立出来的。那么这种方式呢，就解决了以前想要开设一条航路非常困难的这样的一种局面。可以呢，在一些不方便建设地面基站的地方呢，也可以随意的开设航路。那么我在空中呢，我想开设一个短一点的航路，我想开设一个长一点的航路，这些完全都是在这个空域管理部门的需求之下完成的。也就是说，空中航路的建设呢，克服了所有的困难，只要是有需求，我就可以开设。那么给这个飞行的管理带来了极大的方便，也提高了飞机在空中飞行的一些效率。那么还有一个它的特点呢，就是结合了前面的这个导航精度高，还有它可以随意设立航路点的这2个优点。就是说，通过这2种特点啊，可以让飞机沿着一个设定好的，在飞机性能允许之内的一个复杂的曲线飞行。以前呢，我们想象出中间的这个飞机的航路一般都是一条笔直的直线，在2个导航台或者2个导航点之间。那么我们现在呢，拥有这种技术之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导航点设立的非常密集，就相当于是以往我们想象当中建立了无数多个飞机导航台。那么现在我们有了很多的导航点，这些密集的导航点可以连接成一个非常复杂的曲线，让飞机呢在它自己的飞行性能范围之内啊，沿着这个复杂的曲线进行飞行。那么这种方式一般应用在飞机最后航路的这个下降和进近当中。在飞机着陆之前，有的时候可能会面临着一些这个机场附近的复杂地形，比如说有一些机场它的跑道的一头是一座山峰，如果是传统飞行导航呢，你这个飞机啊就不能沿着一个正常的下滑曲线来进行下降，因为有可能这个下滑曲线呢会经过这个山峰的山顶，那么就是一个没有办法实现的事情。一般来说，这种情况下呢，机师都需要从这个飞机的跑道的某一个侧面飞过来，然后以一个比较低的高度呢接近机场的跑道入口，然后做一个很大的这个转弯，然后对正跑道。就比如像以前的这个香港的启德机场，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啊。甚至还有比如说像东京的羽田机场，它也有很多这个叫做 LDA approach， 那也就是说它为了避开这个城市上空啊，它需要在这个跑道的一头侧边
然后飞行一段时间之后做一个差不多将近90度的转弯，然后对正这个跑道的一头，然后才能进行着陆。等在这种状况下，都需要机师呢进行一些非常复杂的操作，而且是在低空进行一些大坡度的这种转弯呢，都需要给机师很大的心理压力，而且对飞行安全呢也是一个挑战。还有一些情况，就比如说当这个飞机的机场建立在一些非常非常复杂的地形当中，比如说像我们在中国大陆的这个西藏的林芝机场。那么这个机场它建立在一个山谷当中还有一些像在这个墨西哥南美地区的一些这个高原机场都是类似的状况，它建立在山谷当中。那么你想飞进这个山谷有的时候可能是需要下降到整个这个山谷的谷地当中，在这个2座山峰中间飞行一段时间，然后飞出这一片山谷呢，到达一片狭小的平地，这个机场呢就建立在这个小小的平原上。这个关于飞行西藏林芝机场的一些视频在 YouTube 上也有，我会把链接放在下面，大家可以到时候去看一下，其实是非常非常刺激和激动人心的。那么对于这样的导航，飞机在一个山谷当中这种曲折盘旋的去飞行就需要用这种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实现的区域导航来完成。所以说有了这项技术这些以前大家做梦都不敢想的事情呢，现在都变成了家常便饭。所有的大型的现在的这些商用客机上呢，也都装载了可以实现这个区域导航的全球卫星定位系统。所以说这个系统的出现就真的是极大程度的改变了我们现在的整个的导航的模式和方式。另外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因为它不需要架设任何的地面设备，所以说比如说一些偏远的机场，他们呢就不需要在建设这个机场的时候安装很复杂的无线电导航设备。那么就节省了这个建立机场的费用，我只需要划立一片跑道建立一片小小保护区就可以了。然后所有的导航方式全依靠这个卫星导航设立出来的导航程序来进行。也就是说，我一旦建立了我的这个全球卫星导航系统，那么我再建立任何一个机场，我其实都不需要建立地面的导航台了，我只需要通过这一套已经存在的卫星导航系统，就可以实现任何一个机场的导航。我只需要做的就是去设立一个程序就可以了。另外还有最后一个优点就是这个卫星导航系统呢，因为它布置了很多很多的卫星，所以说呢，其实有一些卫星是并不需要的，是一些多余的卫星，它只不过是为了保持这个系统的安全余度。那么这些多余的卫星它有时候就可以用来去监控其他卫星的工作状态，它可以呢不停的去测量其他卫星提供的数据呢到底有没有差错，它通过一些比对计算就可以知道。当他发现有一些卫星的工作状态出现问题的时候，他会及时的通知每一个地面用户，还有这个卫星系统的监控部门。那么比如说他发现了某一个卫星的信号可能出现了误差的时候，我们飞机上呢就会有提供相关的警告，就会知道呢在某一个区域的某一段时间里边，这个卫星导航的精度呢是有问题的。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会不再使用这个卫星导航的方式，而转用原来的这些传统的无线电导航。那么这个导航系统的健康监控和警报系统在传统的无线电导航上也是没有的。那么这种全球定位系统的导航在飞机上使用方式和我们目前在这个日常生活当中，比如说车载的导航或者手机上的导航已经非常非常像了。我们在飞机上基本上就是在飞机的飞行数据计算机里输入这个起飞和目的地机场的名字，然后呢检查一下整个这个航路上面的每一个导航点和航路的名字，如果都对的话，在我们飞机的这个导航显示器上会显示出来整个这条航路的一个路线。当我们飞行的时候呢，飞机上你会看到一个代表飞机的标志这个标志就一直沿着这条路线呢在不停的飞，飞机呢就沿着这条路线在飞，最后就会飞到我们要去的地方。这个呢看起来和我们平时的导航这个真的没有什么区别。当然这种导航方式其实它背后呢是有非常复杂的算法，还有一些监控和警告的系统，但是不管怎么说已经变得非常非常简单，对于我们机师来说呢是一个非常轻松和非常好用的一个导航方法。那么关于飞机导航的这个话题呢，今天就到这告一段落了。我们做了3期的节目，非常非常感谢大家非常耐心的把这3期节目都看完了。关于飞机导航实际上其实在过去出现了很多很多的导航方式如果大家喜欢开飞机的话，可能你会看到过一些比较老型号的波音737飞机，那么你会看到这些飞机在它的这个驾驶员的风挡玻璃上方其实还多了2个小小的窗户。这个小窗户在当时呢其实曾经是用来作为备份的，通过观察这个星座位置来进行导航的一些方式这可能现在想象都想象不到。
还有一些比如说像是这个 Dead Reckoning 这种方式呢，叫做航位导航。那么它是通过呢已知飞机在一个当时的航向和方位，然后通过不停的在一个导航图上进行标记自己的位置和位置方向距离的变化，来预计自己当时下一步的位置到底在哪儿，这样的一种导航方式。这种导航方式呢，曾经被用在在这个极地区域进行导航，因为极地区域呢，这个指南针啊这些东西呢不太好用了已经，所以说像这些导航方式呢，都曾经出现过，或者现在呢也还被当作是备份的一种导航方式在使用。那么关于这个航位导航呢，我在前一段时间和一位台湾的空服员朋友 Cindy 在一起做了一期他的这个 podcast 上的节目的时候呢，我们还聊到了一些关于在北极飞行的一些有意思的事情。如果呢你对这些事情感兴趣你可以去听一听他的节目。他的节目做得非常的认真，也非常的有意思。我会把他这个节目的链接放在我视频的下方。那么今天呢，我们的节目就做到这儿了，感谢你的收看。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你在收藏、订阅、转发、分享我的节目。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 ，Cheers。